哇塞，呜呼！哎妈呀！看看这老表是哪个？听说他进军子啊，臣不知空军为何物啊！今天军子就螳螂取物啊，我就不信邪了。今天我带着我的空军光环了，看来我就会给他上一课啊！你瞧那个老表，进不走了啊！看，让他体验下什么叫社会的残酷啊！天天爆款，哪有这么简单？我来了。让你感受下我的快乐！我操，这老表进到了！你这怎么就不好玩了？空军才有意思啊！你去进他出去啊！啊，我怎么进不到啊？操，这是什么？我靠！哎呦！哎，我先看到了！我先看到了！哎呀，一人一半。我靠！这是什么呀？哎妈，这是什么菌啊？鸡冠菌。哦，能不能吃？能吃啊，味道好。哇塞！哎妈，这么大一表啊，看哈！太大了。来，一起个，一人一半。哦，瞧。哎妈！简直就是易碎品啊！看这么大一朵，大鹏一日头放桥，扶摇直上，9万嘞！老弟，哎呀，大汉堡菌！我靠，这就好吃了，是吧？你拍去给我拍去。哇塞，看，哎呀！啊，吼吼，你看还是一堆的啊！哇塞！哦，狗啊，这种，哦，生得很肉杆子。阿基米德是长的嘛？啊，这种不能阿基米德，要吐塞口啊，以示尊敬啊！哇塞，吼吼！啊，真想吃一口啊！你吃完以后，我们就是抬你走。不用抬，吃了之后找个阴凉处躺着就对了。这里有2朵，哦哟，还藏得深啊，个人。啊，藏这么深？哦，兄弟，你是还是哦哟，它根长到这边来。我靠！你看，这么长的根，它想往这边长，好像长不出来，又往这边了。转了个弯。哦，神奇！你看，这么长的根啊，还躲在这里面。哇塞，啊，这2个老表，壮行不在商量声，为，哎，呀，油爆琵琶半遮面啊！包2琵琶，我让你走全面。我操！哎呀，看，又进到老底做创造了。我都晕晕的，站着不敢过去啊！你看，只可眼光而不可亵玩焉啊！大意不得啊！新品种看看，黄罗伞。哎呀，能了无法啊！就是现在最合适了。自己有挖几种的感觉了呢，这边不够抓，问3分抓。头塞挖四川的菌子啊，就是如此的丝滑啊！哎呀，你瞧，发现了什么稀世宝贝啊？哎，你看这里也有，看，我靠！哎，是那个叫什么？那个叫什么名字啊？我一下子想不起来了，还是一个好东西，我记得，我只知道。来，我给它挖出来。这种必须徒手挖，这种有灵性的东西。哎。
这为什么拿不出来呢？哦，它有根，别破坏它的根。哎呀，无纹删掉了，盖起来。叫什么了？我一下子想不起来。就是那个叫什么春风若有莲花意可以洗我再少年的那种东西啊，一下子想不起来叫什么名字。哇，好东西，好东西！哇塞，这一台 beautiful 了吧？这个风景啊，江山如此多侥幸，无数英雄竞折腰啊！没办法，还是不能拉胯了。啊，看看，太美了！碧鹃起兮何时还？七番北路青雅街。这个是什么卷？没有见过啊，先摘了，一会问问小刚。我这个是卷满啊，你看什么卷，还挺标志呢。一会问问他，能吃吗？这个可以，可以是吧？母猪青哦，母猪青，有没有公猪青啊？买呀，瞧瞧，买呀，何等新鲜啊！你看看，第一次见过，太有意境了，这种地方。常闻此生归何处？不知身处九重天。这不是仙境是什么？你看这个黄螺山被什么小动物咬了一下，但是不影响啊。这个可以说是相当之嫩啊！哇塞，大河这个是！我靠，这么大！被咬住啊！我靠，偏见的，这兄弟搞来多。看，哦，你那个已经不得这个嫩啊！哈，这含苞待放啊！哇塞，你看，哎呀，忙了，大发那边的。哎呀，瞧，开盘掉在这个大黄螺山，看，哇塞，跟几种一样。每次发京剧视频都有人叫我拍一下，来满足你们的要求。不是吧？这玩意对不起，你看没事的，反正回去吃都要把它撕开，是不是？是密透气味源，最紧实煮饭，不影响。Look 一下 ，This is water。看这个，这个是什么？迎客松，四川粉松的。今天王某人也是有幸和这个迎客松同框了，站起来了。这个金手青还有点腼腆吗？藏这么深，你看。哇塞！哎呀！我操！这么大啊！你看，你站起来了，太大了吧？哦，这么大的狗狗，哇，还在嫩啊，开掉的嫩个，对，这种老的手对嘛？啊，相当棒着，这么大啊！啊嘞，看我们兄弟发现了什么新品种啊？这个是高山黄赖头，跟那个低矮处的那种是不一样的。哦，哎，瞧一下，大家看一下背面，它是肯定是不一样的啊。漂亮的。但是这种高山黄赖头它有个缺陷，
就是稍微有一点点带苦味，不过呢，对吃是很舒服的。没事，吃的口中口反为人上人啊。对。收起。巴适。啊嘞。哈吼。极品啊，极品中的极品啊！还有没有啊？哦，那里还有。啊，坏掉了。哦，这里有好的。我靠！太棒炸了吧，兄弟呀！呼呼。啊，看着就流口水啊！这种净手青。都坏掉，虽然年龄不小啊，但是还是要回去了。你看，这是我和这位兄弟的生活。走，上山了，去看看小刚他们战况如何。来，瞧瞧，看看啊，在绝对资源面前，一切的技巧都是花拳绣腿啊。何占资源，不占老身呀！没得资源，脚都跑断都不得用啊！